台北市内湖运动中心内面的八岩马场，109年发生一位小姐伫咧八岩马时阵，无甲这自动吸保器的钩仔交伫咧身躯顶，却对顶头摔落来死亡。家属认为讲现场拢无人伫遐监督，就告这运动中心。树林地方法院认为讲经营场地的救国团甲外包厂商，就要负担7成责任，判因就要赔予人105万。确定好安全措施，就开始往顶关闭。这是台北市内湖运动中心的攀岩场，伫109年发生查某人伫遮攀岩，无将自动吸保器扣款夹伫身上，为关的所在摔落来身亡，家属真贵。现场无人员监督，表示其也无安装伫起攀点的岩壁顶，向救国团等相关经验业者提供求偿。具有安全性的欠缺，其提供的攀岩服务与原告之子之坠落死亡结果是有因果关系的。那被告应负担70%之责任，认为被告应给付慰抚金之金额为105万元。救国团回应，已经判决救国团无过失，也过有关需要负起消保法第7条的无过失责任。若甲业者爱连带赔偿105万，会甲保险公司参律师审慎讨论后续的做法。即马来湖运动中心攀岩场会当看到表示机一直安装伫起攀点的岩壁，壁顶也有喷检查确保字样，就是希望危险的代志莫阁发生。使用的人真的要把它扣进吊带里面，很习惯开始爬忘记扣，这样子有发生过这样的意外。我都攀岩10年了，我还是觉得一直都在磨练确保技术，因为它有很多小美感。攀岩活动最近真时行，不过这项运动本身就有高度风险，被进前要确实做好环境风险控管，像干点监视、坚固锁伫壁顶。自动吸保器敢有异常，家己也爱确认调大监视情况好势，扣款敢有较好，才会当降低意外受伤的几率。记者综合报道。